直到听到业界大佬对杨紫的赞誉，才明白她的抗拒能力有多强。今年的长相思来看吧，就杨紫的抗拒能力是被认可的。或许很多人不知道，长相思这部戏可是该平台上唯一一个拥有全集总冠名品牌的剧，而上一个热播剧中拥有总冠名的品牌足足花了一个小目标的冠名费，由此可见投资方对长相思有多看重，而这完全都是建立在杨紫强悍的抗拒能力上。这部戏一经爆火之后，杨紫成功带火了四位男主，尤其是官配邓为人气超级火爆，甚至有不少的网友都认为他就是下一个魏大勋。不仅如此，杨紫每年都能交出一部爆款剧，而与其搭档的男主都能爆火，香蜜带火某轮罗云熙，亲爱的热爱的戴妃李现。不得不说，杨紫才是真正的旺夫体质。除了抗拒能力比较强之外，杨紫的带货能力也不容小觑。某次不小心踩到了银杏，杨紫实在是接受不了这个味道，于是连忙拿出香水喷了几下。也正是这个不经意间的举动，让粉丝们直接将该款香水买到下架。不仅如此，杨紫在参加春晚时身穿的红色大衣虽然官方售价高达20000，但一经上架之后秒空，由此可见杨紫的影响力有多强。而这都源于杨紫强悍的演技。在长相思中有一场戏份时，杨紫被鞭子打，紧闭的眼睛，皱起的眉头，咬牙的表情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是在真打。在这场戏份拍完之后，杨紫被绑着的双手已经因为血液不通而导致手背都发紫了。不过值得一提的是，同样是挨打的戏份，杨紫上演了教科书的演技，但杨颖却成为大家的笑柄。在云中哥被鞭打时，这眼神与嘴唇还透露出一股非常享受的感觉，简直让人无法接受。或许很多人不知道，杨紫还曾在杨颖身上受到过不小的委屈。杨紫在杨颖身上受到的委屈，赵丽颖帮其狠狠地出了。就那时候我才知道，一个演员你要有商业价值，不然你是会被换掉的。或许很多人不知道，电视剧《孤芳不自赏》的女主起初并不是杨颖，而是杨紫。当初杨紫在面试成功后，为了能更好的贴合角色，于是便回家开始健身，整整锻炼了2个月。就在其准备进组拍戏时，却被告知被换掉了，理由则是杨紫的商业价值不够，于是这才找到了杨颖。据说杨颖为了此剧不仅带资进组，而且还让老公黄晓明从中说和。至于此事是真是假，我们外人无从得知，但唯一可以肯定的是，此剧在播出之后，因为杨颖抠图瞪眼式演技遭到了很多网友的怒怼，想必彼时导演的心都已经后悔死了。但即便是如此，杨颖却觉得自己实力非常强悍，甚至还将目标对准了知否，因为此剧是正剧，如果能参演的话，那前途肯定一片光明。于是杨颖就找到导演商量，希望能出演明兰一角，到时候自己可以带资进组，而且凭借自己的影响力，到时候宣传等方面根本就不用操心。但导演对于杨颖的风评早就有所耳闻，于是便只能连忙婉拒。为此，杨颖还专门找到老公让其帮忙劝说，但导演却十分坚定，选择了更有实力的赵丽颖。不得不说，导演的眼光是真的毒，知否在一经播出后就好评如潮，赵丽颖也因此成功爆火。但值得一提的是，赵丽颖与杨颖之间的恩怨可不止于此。当初在《杉杉来了》时，原著作者十分属意杨颖出演，但导演却觉得赵丽颖更加符合，于是力排众议选择了赵丽颖。而电视剧一经播出后成功爆火，先后两次从杨颖手中抢角色，赵丽颖也算是为杨紫狠狠地出了一口恶气。在听到杨紫下意识的询问后，才懂她为何备受央视宠爱。那脚没事吧？在参加芒果台综艺时，杨紫与其他人在垫子上玩游戏，不小心摔了下来，杨紫被所有人狠狠地压在下面，但她第一反应不是卖惨，而是先询问对方脚有没有事。或许有人觉得杨紫是装的，但下意识的反应却是装不出来的。在某档真人秀节目中，张艺兴在开车时没有掌握好距离，车上的树枝很快就要划伤何老师的脸，但杨紫却立马抬出手将何老师的脸紧紧地护住。按照其他明星来说，早就买各种通稿来炫耀自己的暖心行为了，但杨紫却没有这么做。除了何老师之外，就连马思纯也被其温暖过。当年马思纯因为身患抑郁症被折磨到不行，但杨紫却主动给其打电话陪其聊天。其实是他有一次，就是我在生病的时候，他给我打过一次很长时间的电话，打了一个多小时。然后明明是我不太好，但是他哭得比我还伤心，他就觉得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，然后为什么我会生病，然后就很心疼我。然后他又觉得他自己没有做到特别特别好去陪伴我，但是我觉得
就这一个电话就足够让我感受到他有多爱我。除了对朋友暖心之外，杨子对普通人也是如此。某次下大雨时，杨子看着环卫工人的老奶奶推着车冒着雨行走，杨子不顾工作人员的劝阻，直接出去帮老奶奶推车到躲雨的地方。除此之外，杨子对于朋友还十分的大方。当年还未爆火的成毅在接受采访时被问到，如果需要借钱的话会找哪位明星朋友，谁知成毅连想都没想的直接脱口而出杨子的名字，甚至还直呼如果再多几个零，杨子也会借钱。同样的问题，张一山与牛俊峰的回答也是如此。也正是因为杨子如此大方的行为，他也被称为众男星的提款机。但如此暖心的杨子却遭到过王思聪的怒怼。当年杨子凭借青云志成功爆火后，不料王思聪却直呼杨子长得太丑，根本不适合古装美人的扮相。碍于王思聪强大的背景，杨子也只能默默删除了评论。不料此举可是将王思聪惹恼，于是便追着杨子骂不停。身为好友的张一山看不下去了，怒怼王思聪是瞎了吗？或许王思聪也没有想到张一山会为了杨子得罪自己，也或许是被他们深厚的感情所感动了，王校长竟破天荒的不说了。不得不说，杨子与张一山的友情真的是太让人羡慕了。